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蜗牛在囧途，我是岛主。那上一个视频呢，给大家分享了就是，一个这个房车的迷你的小空调啊，我也找到了一个方法来使用。然后之前呢，最早拍开箱拍了这个空调什么样子了，后来拍了几个实验的视频呢，很多小伙伴不知道空调什么样子，那我今天给大家拍一下，也把它拿出来，我们看看它一个另类的用法啊。这小空调只有10公斤左右啊，非常的轻，看到没？这就是这个小空调了。非常的轻，它这个呢可以接220伏电源，还可以接12伏电源。这个空调呢是一个24伏的，接12伏的电源呢需要一个升压器，如果直接接24伏的就不需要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在户外测试一下，看看在户外好不好玩。这个管呢就是它的风管了，还是冷风口的，我想想，1、2、3，不是，这个应该是冷风口，好像是啊，看到没？上次呢实验成功，就是因为这个空调它不是功率小嘛，制冷量只有600多 W， 然后它的这个功率只有200多瓦啊，所以呢在车里面放个小帐篷啊，它只给帐篷供那个冷气，就很富有余了。结果我发现现在以后这个可以室外露营也可以，带个小电瓶，带这么个小空调哈。好，看，这样就可以给这个帐篷是吧？直接供冷了，而且帐篷空间很小，也够用啊。一会儿我们进去体验一下，热死了，看我这一身汗，看看30多度，一动就一身汗。现在把它开动起来，长按开关，26度啊，低一点。我忘了哪个是冷气了，哪个是热风？应该是它，对，是它，没有错。这边是热风，这个是进风口，这是出风口。这边呢是那个就是冷气的进风口、出风口啊。啊，脱鞋进去爽一下。哎，一开就有凉风，22度的冷气。它这个说有16，那个温度可以调到16度，实际没有，测试好多次了。就是天热的时候23度，啊，天凉一点是22度，基本就是22、23度的样子。所以现在吹出来就是23、23度的温度。所以它这款空调啊。事实证明啊，它只适合一款帐篷小空调，在家里也可以用，省电。比如很多地方啊，小伙伴就是天热的地方，它停电嘛，对吧？或者是没有电的地方，你要用电池啊，晚上睡觉的时候用电瓶照明啊什么的，就可以用这种小空调啊，睡觉睡得舒服就可以了啊。看，帘一拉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之前的视频，就是在房车里面，然后把这是个单人帐，把这个单人帐放在我的单人床上。然后冷气接上来 ，OK， 足够用。炎炎夏日绝对可以满足你啊，在车里美美的睡一觉啊。它这东西现在放到外面了也可以用，现在也30多度啊。把这个现在不拉，直接吹的也挺凉快的。然后把这个拉上就更舒服了。其实这小东西是真挺好用的。你看，单纯的这个空调啊，它的作用性不大，但这空调配上这么一个单人的小帐篷啊。这就是无敌的舒服了，享受啊！这天再热也不怕了。我感觉只要在树荫下啊，你不在太阳直射下面照着这个帐篷，如果是在太阳直射下面呢，你上面可以弄个天幕，天幕下面支一个帐篷，然后呢把这个小的空调支起来，也很舒服了，是吧？露营也可以啊，我们玩床车的小伙伴，这个空调是可以的。玩床车的，空间小可以，然后玩这个房车的呀。如果想省电啊，又想睡觉舒服，还得配这么个小帐篷，可以，里面可以坐起来，你看，坐起来看看书也可以的啊，躺着也可以，反正一个人活动的地方还是可以的。这个我跟我儿子睡就挤一些了，啊，真舒服。那这个目前这个方案呢，就是甭管是玩房车也好啊，还是玩床车也好，还是野外露营也好，就应该是这个想用空调制冷。这应该是最省电、最优化的一个方案了。当然了，你空调这个功率小，你就别想你的制冷空间会大。但是只要能满足坐着看书、躺着睡觉，我感觉就可以了。鱼与熊掌呢不能兼得啊。那今天就到这里，每天的岛主都会有视频更新的，所以大家每天呢都可以看到岛主啊更新的视频啊发布的视频，所以每天都会有惊喜带给大家的。喜欢房车生活的小伙伴呢，也可以关注一下我的微信公众号“小蜗牛在囧途”啊，全网一个名啊。有事呢可以给我留言。
好了，今天就到这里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